睇今日新闻内容。到访欧洲三国的国家主席习近平到了巴黎爱丽舍宫，和法国总统马克龙以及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举行三方会谈。习近平说，中欧双方应该坚持对话合作，增进战略互信，为世界和平发展不断作出新贡献。到访法国的国家主席习近平抵达爱丽舍宫，和法国总统马克龙以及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举行中法欧领导人三方会谈，讨论中法中欧关系发展。当今世界进入新的动荡变革期，作为这个世界的两支重要力量，中欧双方应该坚持伙伴定位，坚持对话合作，深化战略沟通，增进战略互信，凝聚战略共识，开展战略协作，推动中欧关系稳定健康发展，对世界和平的发展做出不断的做出新的贡献。Our daily trade volume is about 2.3 billion euros a day. But this relationship is also challenged, for example, through state-induced overcapacity, unequal market access, and overdependencies. And these are all issues that we will address today. 冯德莱恩会前话会向习近平表明必须确保竞争系公平，强调欧盟不会接受可能导致欧洲产业空心化的扭曲市场操作。他说，在中国政府大量补贴之下，电动车和钢铁等商品供过于求，导致不公平贸易。之前已经向习近平表明，现时市场准入失衡情况不可以持续下去，需要得到解决。冯德莱恩重申，欧中关系既是最复杂亦是最重要的关系，要减低风险，但不是同中国脱欧。马克龙早前亦都表明，中国在很多领域产能过剩，并向欧洲大量出口，认为欧洲应该更新对华经济关系。法国官员又说，马克龙在会面中会向习近平表达关注中国年初起对欧盟白兰地展开反倾销调查。外交方面，法国期望中国向俄罗斯施压，迫使莫斯科停止对乌克兰的军事行动。三边会谈结束之后，法国政府将会为习近平举行正式欢迎仪式。马克龙亦都会同习近平举行双边会谈，并设国宴纪念中法建交60周年。香港电台记者吕仪报道。习近平抵达巴黎的时候发表书面讲话，说希望今次访问可以巩固中法传统友谊，同埋深化两国各领域交流合作。他欢迎更多法国产品进入中国市场，同时希望法国为中资企业提供公平公正营商环境。国家主席习近平星期日下午抵达巴黎奥利机场，展开对法国的国事访问。法国总理阿塔尔到场迎接，用中文问好。阿塔尔担任议员期间曾经到中国学过一年中文，习近平赞他讲得好，好标准，欢迎他访华。今次是习近平相隔近5年再次访问欧洲，法国是他三国之行的第一站。车队经过那阵，有华人华侨和中国留学生欢迎。习近平发表书面讲话，说60年来中法关系始终走在中国和西方国家关系前列，希望通过这次访问巩固两国传统友谊，增进政治互信，凝聚战略共识，深化各领域交流合作。习近平又在法国费加罗报发表署名文章，说这次访问带来三个信息。首先是传承60年前中法建交精神，推动两国全面战略伙伴关系不断发展，为促进世界加强合作作出新贡献。
文章話：中國將會擴大高水平開放，同法國在內嘅世界各國深化合作，歡迎更多高質量法國農產品、化妝品進入中國市場，滿足中國人民日益增長嘅美好生活需要。亦都歡迎法國在內嘅世界各國企業赴華投資興業。中方已經全面開放製造業准入，將會加快放寬電信、醫療等服務業准入。他說法國正是推進基於綠色創新的再工業化，中國亦都加快發展新質生產力，雙方可以深化創新合作，共促綠色發展。一些中國企業已經在法國設立電池工廠，中國政府支持更多中國企業到法國投資，希望法方為他們提供公平公正的營商環境。第三點是加強中法溝通協作，維護世界和平穩定。習近平說，中方理解烏克蘭危機對歐洲人民造成的衝擊，中國既不是烏克蘭危機的製造者，希望歐洲大陸早日重回和平穩定，願意同法國在內的國際社會一起找到解決危機的合理路徑。對於加沙衝突，中法兩國有很多共識，應該加強合作，為恢復中東和平作出貢獻。國際貨幣基金組織前副總裁朱文接受央視訪問時就說，面對日益嚴峻的全球挑戰，中法應該加強合作，特別是經濟合作。China-France trade increased 800 times since we established the diplomatic relationship, but still it's only $80 billion. $80 billion means it's only 1/3 of US-Germany trade.France is in advance in many advanced technology in terms of aviation, space, instruments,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朱文認為中國經濟由高速發展轉為高質量發展，經濟結構改革和綠色轉型等正是替代出口，成為拉動經濟發展的新引擎。認為中法兩國在核電、農業、數字化等的技術領域都有巨大合作潛力。香港电台记者吕仪报道。外汇基金今年第一季录得543亿元的投资收益，是连续两个季度录得正数。金管局说，港股在第二季反弹，但外汇基金接下来的表现还要视乎多项因素。外汇基金去年全年经审计后上调到大赚2260亿，但在去年第四季投资收入已经占全年的超过一半。今年开局表现又点呢？金管局公布今年第一季外汇基金录得543亿投资收入，连续两季录得正数，当中债券继续获取可观的利息收入，抵消债价下跌影响，赚251亿。恒指第一季仍然在今年低位徘徊，香港股票组合录得23亿亏损，连蚀四个季度。不过其他股票表现飙青，贡献363亿收益。外汇方面就录得48亿的估值下调。金管局话，外围股市首季做好，港股下跌，但第二季情况就调转。恒指第二季至今已经升超过一成，但认为大市表现反复之下，外汇基金之后的表现仲要睇多项因素。投资前景先啦，咁就难睇，就你见到嗰、那个嗰、那个市场咧都仲系几大嘅波动性。咁好睇下咧有几个因素影响嘅。第一當然就是美國的經濟情況，尤其是通脹情況。而整體呢，美國的減息的開始和它減息的速度呢都是有幾大不確定性，這個會影響到環球市場。第二當然就是內地的經濟復甦，就第一季是好的，就它們的 GDP 增長是有 5.3%， 而往後呢是不是都做到穩中有增呢？第三個因素當然就是地緣政治的發展，複雜的環境裏面呢是比較都是用防禦性高一啦，機動性大一啦，同埋要保持住我們有足夠的流動性，是去應付政府開始又好，或者是我們現在見到的不同的金融風險都好。所以接下來我們都是會用比較防禦性高的一些策略去管理外匯基金。
對於第一季負資產突破30,000宗，創20年新高，余偉文就認為負資產主要並不是關注負資產數目，樓價上落自然令到負資產數目改變，最重要是貸款人有沒有能力還款。現時負資產個案拖欠比率仍然處於低水平。香港電台記者邱家威報導。本港第一季經濟預估增長2.7%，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認為市場反應比較正面，出口、私人消費和投資都有增加。他又提到，自從樓市設立之後，交投上升，認為市場活躍，樓價大致上比較平穩。本港首季經濟增長預估數字是按年升2.7%，是全年增長預測的2.5%至3.5%之內。啱啱到格魯吉亞出席完亞洲開發銀行會議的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話：第一季推動經濟的三頭馬車，出口、私人消費和投資都有增加。今個月中會公布全年經濟預測的復檢數字。雖然咧就第一季嚟講咧，個外圍環境都仍然係複雜多變，利息又高，同埋尤其是1、2月份咧個資產市場都麻麻地，但係咧就香港第一季咧其實個經濟增長都有2.7%嘅，咁咧就市場嚟講咧都反應比較正面。佢又提到今年頭4個月每日平均入境人次有大約12萬。五一黃金週4日，大約有79萬人次入境，比舊年同期增加大約2.3%。事實上特區政府喺近月嚟咧大力推動呢一個城市經濟，我哋係希望透過咁樣做嘅時候咧，有更多旅客嚟香港，嚟到香港佢可以消費，可以拉動我哋嘅零售餐飲業，同時間咧亦都俾佢哋睇到香港實際嘅情況。同佢哋有時喺媒體睇到嘅一啲錯誤嘅報道嚟講咧，讓到大家更加有信心嘅。中證監早前宣布5項措施，支持進一步鞏固同提升香港國際金融中心地位。陳茂波認為，由近期股市表現可以睇到，市場反應比較正面，對呢個消息持積極態度。至於樓市，他就話2月底財政預算案宣布撤銷辣椒之後，交投量增加到月均8,600宗。咁呢個咩比例呢？如果同過去幾年比咧，就好多時咧一個月平均只係得4,000多宗。咁所以咧，大家見到咧個市場係活躍咗，個樓價亦都平穩咗。喺市面嚟講咧，就喺呢方面嘅信心亦都穩定落嚟。陳茂波話：內地經濟今年第一季按年增長5.3%，形容開局相當唔錯，估計內地會不斷推出政策，鞏固經濟持續發展。香港自然亦都会受惠。香港电台记者梁家琪报道。内地五一黄金周假期结束，入境处话，截至寻晚9点，累计有大约76万人次的内地旅客访港。旅游业议会话，五一期间有大约580个内地团访港，比之前的乐观预期的大约800个少，认为是受到早前恶劣天气影响。内地五一黄金周假期寻日结束，访港内地旅客数字和旅游发展局原先估计的大约80万人次差不多，旅游业议会认为是理想。我哋目測到啦，亦都感覺到咧，就算喺街上面咧，都係好多人流嘅。咁無論係我哋嘅內地嘅旅客啦，甚至咧我哋見到一啲國際嘅旅客咧，我哋都覺得係多咗嘅。餐飲嘅朋友啊，尤其是商場嘅朋友啊，因為即係天氣咧可能間中有啲雨咧，咁可能有啲旅客入咗商場啦，咁所以變咗商場嗰個整體嗰、那個收益咧。同埋零售嘅收益咧，我都相信係有進步嘅。徐王美麟喺五一前樂觀估計會有大約800个內地旅行團訪港，但係最終只有大約580團。佢認為內地團數字不如預期，係受到廣東省以至本港近日天氣惡劣影響。不過佢認為來往兩地交通方便，內地旅客即使喺五一期間因為天氣原因冇嚟香港，仍然有好多機會改喺其他時間嚟。亦都可以避開喺黃金周旺季較高昂嘅酒店價格。佢預期到11國慶假期，訪港內地旅客數字會更理想。
旅遊發展局總幹事程鼎恩接受報章訪問時重申，追求旅客數字重回2018-19年疫情前的水平是不切實際。他說疫情之後，旅客消費模式今非昔比，由以往食買玩變成追求性價比，購物不再是主要重點。他形容本港業界正經歷轉型陣痛期，無論是餐飲、零售，如果留不住本地人，怎樣要求能吸引旅客。程鼎一認為在宣傳推廣和盛事方面已經做到差不多，應該出力進行轉型。他指抱怨的人比較多，亦都有人自我檢討怎樣做得更好。他相信本港旅遊業可以重新振作，但是需要時間。他對旅遊業發展前景仍然樂觀。根據國家移民管理局統計，今年五一假期全國有846,600人次出入境，按年增長超過35%。其中內地居民出入境有4,768,000人次，較去年同期增長38%。港澳台居民出入境就有291,900人次，較去年同期增長20.8%。至於外國人出入境更加比去年增加近一倍，有接近780,000人次。香港電台記者劉景輝報導。內地進一步便利赴港澳人才簽注措施今日開始實施。在北京，有打算来香港的人早上去到相关部门搞手续，说在新的便利安排之下，可能会更加经常来香港，或者在香港玩多两日。内地持商务签注赴港的人士即日开始在港澳地区逗留期限由7日延长到14日。在北京市公安局出入境接待大厅，有人来帮老板申请商务签注，说手续都比以往简便。我觉得还挺方便的，比原先方便了。可能之前然后办的时候，可能是要五个工作日这个证才能下来的，但是现在呢，就当时让我办理，当时这个证就能取了。其实7天应该也可以，但是现在到了14天了，可能还想多待2天，或者说多玩2天的。他就因为工作需要，每隔2-3个月都要来香港，说第日可能会更加常来。肯定会挺方便的，因为我们有的时候并不是说只待7天就结束的，对那个旅游啊，然后包括开展一些小生意啊，可能会更便利吧。如果说有需要的话，就不用在香港那边再跑到深圳一次，然后再签注一次，可能要方便很多。除了延长逗留期限之外，内地居民申办赴港澳商务签注亦都实行全国通办，可以在全国任何一个公安机关出入境管理窗口提交申请。多次商务签注申请人可以使用智能签注设备提交申请。即日开始，内地居民赴港澳人才签注政策亦都由粤港澳大湾区扩大到北京、上海两地。傑出科研、文教、衛健、法律和管理等6類人才可以憑有關人才證明辦理有效期1-5年不等的多次赴港澳人才簽注，每次停留不超過30日。國家移民管理局早前說，新政策極大便利內地和港澳商務往來，更好促進人才、技術等要素在內地和港澳間高效便捷流動，要加强本港作为国家的国际人才枢纽和大湾区人才门户的独特角色，还需要吸纳不同背景和资历的人才。香港人才服务办公室说，香港全球人才高峰会听日开始1年2日在会展举行，期间同步举办机遇会人才博览展，欢迎有意来港或者在港发展的人才、关心人才发展的各界持份者、非本地大学生和市民参观。各人力資源機構和招聘平台將會展示不同專業優質本地職位資訊，抵港人才亦都可以獲取在港求職、就業或者創業的相關資訊。部分參展機構就會提供諮詢服務、安居就業方案或優惠，協助各地人才移居香港，盡快適應並留港發展。香港電台記者邱家威報導。休息回來會講下在天马公园展出的 TeamLab 光年装置，星期三开始不需要预约都可以入草地参观，展期亦都会延长去到下个月8号。恭喜香港剑击代表张家朗、蔡俊健、李日朗、梁千宇，在首次于香港举办的花剑世界杯，凭主场之力于男子团体赛力压意大利，
奪得香港首面世界杯金牌，創造歷史。繼續支持香港運動員，繼續支持港台電視32。翻嚟新聞時間，康文署宣布在天馬公園舉行的 TeamLab 光年展覽，星期三開始不需要預約都可以入草地參觀，展期亦都會延長去到下個月8號。在天馬公園的 TeamLab 光年巨型發光彈藝術裝置，現時草地展覽部分要預先網上登記才可以入場。康文署宣布，今个星期三起，市民无需预先登记，晚上6:30至到11:00可以直接到场参观。展期亦都由原先的6月2日延长至到6月8日。康文署表示，整个艺术艺维港2024活动反应热烈，已经录得超过200万人次参观，提早达标。超乎我哋預期嘅，咁所以我哋覺得都想俾多啲嘅觀眾可以睇到，把握最後嘅機會啦。咁所以我哋都係延長大概一個星期左右啦，嚇。咁啊，希望多啲觀眾喺嚟緊餘下嘅時間，係啦，把握嗰個機會可以嚟參觀咯。網上流傳圖片懷疑有發光彈漏氣，康文署表示早前係因為強風先至將部分喺當風位置嘅發光彈放氣。其實咧，我哋開咗一半啦個展覽，觀眾係好愛惜啲展品嘅，我哋見到。咁我哋未有一件展品係會遭受到一啲惡意破壞，係冇噶嚇。咁所以我都想好多謝觀眾。講緊天氣啦，又或者係因為觀眾嘅互動，咁其實展品咧都會有 wear and tear 嘅嚇。咁所以我頭先都講緊就係、是、每天我哋都有工作人員，我哋落場，我哋會去睇翻，咦有冇玩到有啲鬆脱啊？會唔會有啲 wear and tear 嘅情況啊？或者天氣令到件展品不穩定啊？咁我哋基於種種嘅原因咧，咁我哋都會作出適當嘅，譬如可能更換啦。係啦，或者係再加固啦，咁呢啲我哋都係有處理過嘅。康文署製作咗兩條有關呢個藝術裝置嘅短片 ，TeamLab 創辦人朱子壽之喺訪問中表示，光年係團隊創作超過15年嘅作品，不過今次係首次創作咁大型嘅發光彈，有好大挑戰，希望多啲人嚟欣賞。香港電台記者林家平報道。有調查發現，有接近一半受訪長者過去3年曾經有子女移居外地，有大約70%的留港長者由伴侶或者其他年長親友照顧。調查機構認為以老護老在留港長者當中越嚟越普遍。70多歲的鐘太同丈夫有3個女，但係全部都已經移居外地，只係剩翻佢哋留喺香港相依為命。佢哋同女兒日常會透過視像或者電話聯絡。依家科技咁發達，靠電話啦、視像啦，咁可以喺視像同佢哋溝通，見到面咯。咁有咩需要都即時尋求到幫助先啦。呢、這個幫助，舉例先生早幾日話個腰骨痛咁樣，咁啊同阿女講，佢都會去指引一下。但是遠親不如近鄰，鐘太近年雙腳膝頭哥退化，雖然接受了手術，但是新冠疫情期間未能夠如常到醫院做物理治療，康復進度不太理想。咁啊，幸好咧就啊女有同學啦，咁同學係醫師啦，太太又醫師啦，咁跟住去探我，咁啊將我嘅需要見到我個腳腫得咁嚴重，教我做按摩啊、物理治療啊，咁但我都有朋友嚟去幫助嘅，咁啊朋友幫手買餸煮飯嗰啲啦。咁啊，大概咧就帶我出入醫院啦，做物理治療啦。樓下已經有一個係機構可以照顧啲長者嘅需要先啦。譬如就算身體出現咩問題咧，我哋都可以諮詢下佢啊，去尋求社會嘅幫助咯。
呢一类因为子女移民而出现的以老护老近年渐见普遍。由社福机构去年下半年进行随机网上问卷调查，205个65岁或以上受访长者里面，有大约 48%， 即是98人在过去三年有最少一名子女移居外地。而这一批由子女移民离开留港的长者里面，每四个人就有大约三个依家由伴侣或者其他年长亲友照顾。我哋會見到最大的影響就是在佢移民前和移民後咧，嗰個心理狀況咧，嗰個轉變會比較大嘅。至少咧，佢嘅實質陪伴離開咗之後咧，其實喺阿仔女喺個時差或甚至乎咧喺遠端嗰個照顧咧，其實比以前真係少咗個溝通。咁明顯地咧，其實喺一個孤單感啦，甚至乎個社區疏離感咧，係明顯地咧嗰個狀況係唔同咗嘅。大部分啦喺我哋嘅受訪長者裏面咧，都有同我哋講到就係、是。仔女移咗民，究竟有边个能够系陪住佢哋终老呢？调查亦发现，受访长者遇事几年之后，身体情况改变，普遍需要情绪支援、服务转介同实质陪伴三方面服务。有关机构计划针对呢一类留港长者提供跨专业嘅社区健康计划，初步目标喺港岛东、湾仔服务300位长者，协助监察佢哋嘅身体同精神健康，希望能够做到早发现、早介入、早支援。香港电台记者刘景辉报道。入境处在大埔富蝶村拘捕五名怀疑非法劳工，他们涉嫌以旅客身份由内地来港参与装修工程，同时亦都拘捕一名怀疑涉案的本地男雇主。入境处表示，近日有内地装修公司透过社交平台宣传以低价为新入房屋苑住户提供装修服务，一至两人小单位收费2至3万元，四至五人单位就收大约12万。调查人员分析情报后，朝早在富蝶村几个单位采取拘捕行动，初步相信这批怀疑非法劳工会收取大约200至350元的现金日薪。国家羽毛球男子和女子代表队在成都举行的汤姆斯杯暨优拔杯都在决赛击败印尼，夺得冠军，是国家队历史上第11个汤姆斯杯和第16个优拔杯冠军，亦都是相隔12年后再次包揽汤优杯。有东京奥运女单冠军陈雨菲坐镇的女子队，寻日朝早先以场数3-0击败印尼。由世界排名第二的石宇奇担任队长的男子队，寻晚同样面对印尼，只是输了一场单打，最终以场数3-1胜出，自2018年后再次夺得汤姆斯杯。巴拿马总统选举由前公安部长穆里诺胜出，他承诺尽快组建一个团结的政府。64岁的穆里诺原本是前总统马丁内利的竞选副手，不过在马丁内利因为洗黑钱罪上诉失败，丧失参选资格后，改为代表右翼的实现目标党角逐总统。預計穆里諾上任後首要處理國內經濟和貪污問題。根據國際貨幣基金組織預測，巴拿馬今年經濟增長只得 2.5%， 比去年的 7.3% 大幅下滑，原因之一是當地嚴重干旱影響巴拿馬運河航運。